我现在被挪到哪儿来了？被挪到屋里来了啊。因为现在就是已经到防火期了，所以说呢，就是不允许在室外呢搭过灶的。所以说我们就搬屋来了。今天呢，高明，二姑父还有那个开车的2个大哥在家，挪动柴火呀、过灶的呀。他们从5点来钟开始，一直到现在，现在是7点来钟，都收拾完了。这是我做饭的地方了。这回好了，做饭不遭罪了。那天天早晨起来做饭老冷了，这回工人也行了，不用在外面吃饭了。我这个2个锅要是点着了，可热乎了，所以说他们就在我这个大屋子里面吃饭都行。哎呀妈呀，这今天早上吃这点饭，我看这起个钉子好像都那啥了。这不挪也不行啊！森林防火，人人有责啊！这地方呢临近小乡里，然后呢这边的防火呢比我们武林路那边要严，所以说咱们也要遵循一下当地的这个森林防火的规定，然后不能在室外打炉灶了，必须得挪到室内，这样也很好，就是约束大家，也从自我做起嘛，是不是？然后今天已经步入防火期了，所以说上山的带烟带火的都一律禁止。然后呢，炉灶也搭屋里头了，OK了呗，剩下就交给你。这回也省得你搁外边做饭也冷。对。哪那双洞多大呀？呐，老大了。赶紧给你搭吧，干吧啊！我上山干活了。行。我哥就是噼里啪啦的定。有没有油锯快？这小搂锯也挺快呀。接2板子只需1个板子。这咋收结的？那没定的那个那个没定的。原先那个板吧，干到挺老长，现在就这么点儿了。再挪呀，变没了。这个塔子是这3天打的，400多袋的，还行，挺好的啊。嘿嘿。这山上还有没拉下来的，我们这就是拉下来的，然后都给它喷上那个自喷漆。这个大场地大家都看过，非常大，宽敞，随便放。那是原先做饭的地方，拆了。今年的塔子呢，就是长得都非常好，它就结的都可多了，都可好了，而且那个籽儿呢都特别的成，可好了。等着大家都耐心的去等待啊，然后我跟明哥回家的时候，给大家卖那个生的。